来自粉丝的要求，从鹅蛋打到鸵鸟蛋的单，号登上了，看看段位。当前段位鹅蛋22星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开单。目标鸵鸟蛋，跳拍。好，回溯技能没了。红眼熊是手空拳，拿什么跟我斗？冠军我的了。开门红3颗星。雷命中，豆子变形空了。弹球送你下一局。这局失误了，被自己放的弹板带走。埋个雷预判炸飞机克美。双拳难敌4手，惨遭淘汰。我人傻了，不知道别人碰火球我碰也会加速，想开滚撞的，遗憾错失冠军。最后一局我们送了去看美女，老板加油 ！OK， 队友被淘汰，我也完成目标了。结束交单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留下个关注吧。